槟城最新熊猫主题餐厅酒吧懒塞吧，你没来过你就 out 了啦！位于Jalan Harden的懒塞吧，主题鲜明，也挂满了超多自创金句，防疫排第一，来这用餐不担心。要吃就要吃最蓝喜的蓝喜炸鱼叔叔，够大块之外，只要沾根麻油，吹口多汁，赞不绝口。要吃鱼的话，酥炸鸡排就是最佳选择，还有4种酱料给你做搭配。套餐有汽水小吃，升级还可喝到超行饮料，查到架势十足的阿牛欧流，单看就已经让人忍不住。来到这里不点怎么行？意大利面也有其他 option， carbonara 口味较为浓郁，较为 creamy。炸到 garing 的炸鸡翅，真的会让你吃到停不下来。小吃款式多不胜数，你的胃口肯定能被满足。你也可以 order 啤酒，他们有多款小游戏，让你跟你的朋友一起疯，一起喝酒畅聊 all night long。来这喝酒有够chill之外，隔壁也有停车场给你 parking 有够 easy。